回到齐齐哈尔，第一件事肯定是吃烤肉。咱们现在就去尝尝。就这，但我们之前真的很少出来吃，一般都是我妈他们去买肉，然后在自己家做。你也别问我哪家最好吃，我也不知道。上屋里边买肉，然后在外边吃。吃多少咱拿多少，然后要称啊。行，喜欢啥拿啥，然后来这算账。牛肉怎么拿？在我这儿呢，大片肉来点儿，家庭拌肉再来点儿，行，够我们俩吃的。行，这是胸口是吧？胸口再要点儿啊？可以，差不多。这种形式的吃烤肉你见过吗？咱们这吃肉也都是提前拌一下，现切现拌，习惯这味儿吗？可以吧？可以。好嘞。这烤的土豆片要一个吧，实蛋要一个，酸菜要一个，好吧？在我们这吃烤肉是蘸这个干料的。喝点啥呢？喝大窑呗。来一个。163。不贵，挺便宜的。挺便宜的。还挺便宜。随便找个位置呗，是吧？我说咱们就坐马路旁边吃，专治水土不服。我们相当于就租了这个地方，2个人20块钱，就相当于一个碳钱。自己腌一下。把这个大油筷子蹭锅啊，润锅。我是到外边之后，我才知道齐齐哈尔烤肉这么有名啊！就这一口真的是回家才能吃到。对，都说他家肉挺好，反正我们一般是自己买肉，然后回家自己拌，在家里边就能吃。这个1斤70，咱俩一人1片啊。剪刀也是租的，10块钱，他还给你退回来。苏子叶，给饭友们看一下我们这儿的干料，里边啥都有。蘸点料，就这么一卷就可以了。他家肉还是不错的，很软很嫩啊，很软很嫩，很新鲜，也很崩。苏子叶也是 YYDS， 就这么一卷。我卷的不好看啊，你就对付看，我就对付吃。下锅，肉真的是好肉，他家来这儿吃烤肉必须吃蒜。但这个油是真不惯着你啊，它是真崩啊，挺香哈。你们能闻到味儿吗？其实这个是最香的，军口油是最香的。我是喜欢苏子叶这个味道，有很多人他不习惯这个东西。都熟了，啊，放一个蒜，哈哈，这么吃是不是比较生猛一点？就是这样一坨。这肠本来就熟的，纯牛肉，纯的牛肉。就你身在其中，你不知道它的好。等你远去他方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啊，原来我们这儿的牛肉这么好吃，原来我们这儿的烤肉这么好吃，这么特别。加个胸口油，胸口油还是很香的。换这个白菜叶子卷一个。你不知道有多爽。这才4点半，现在才4点半。你看我身后的人，就是10分钟过去了，这么多人。胸口油。真崩啊，就不能友善一点。胸口油你要慢慢嚼，越嚼越香，在你嘴里边那个胸口油都滋滋的。你看这长时间呢，哇，烟熏火燎的。下酸菜，跟南方的酸菜还是有很大的区别的，是不是？就要这种烟熏火燎的感觉。你看后边多热闹啊！你看，是不是？多吃2口，要不走了真的没有这么好吃的齐齐哈尔的烤肉了。精致吗？蒜和洋葱。就大家可能不知道齐齐哈尔是鹤城，但是知道齐齐哈尔烤肉好吃。欢迎大家来齐齐哈尔玩。今天就这样吧，给我点赞解说的朋友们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我们现在去找一个重庆的豆花西施，走着。亮亮好，我们要吃豆花。我要等一会儿，那边去看那个小农市场，东西很便宜的。让我们耍一会儿。你坐哪？啊？你还要再歇歇。哎呦我天，挺沉的。今天火不好啊。不着急，不着急。我们这是一个登山口，是吧？这是黄沟古道，这个老路你可以照一照下来的。哎，我帮你吧。不，来嘛抬。我你们没拿这有小心。多钱？还要加点来。我觉得这样煮出来的饭会有那种炭火味儿。哦，以前没搞这个，87年那个时候我们馆子开的大，3个大门面，搞这个很辛苦的。哇，成了。哎，这逐渐的有那个豆腐的样子了，是吧？成块了。神奇的，其实。对，我给你们打点混合啊，不是很辣的，好，不很辣，但是有一点辣。不，这里边是啥叶子呀？折耳根，折耳根，对。
要得你要个呀？啊，吃点来不？我拌饭吃，折耳根拌饭一会儿。都是这种小碗。这是我的烧白，还有肥肠，这我们后加的菜，折耳根、烧白、粉蒸肉，我们吃吧。咋吃呢？不蘸这个。好香啊！这个调料味道再重，它都盖不住这个豆子的香，水水的、嫩嫩的，它就介于豆腐脑和那个豆浆之间。料很棒是吧？它里边给你放了6、7种那个调料。我觉得这豆花我一个人我能吃3碗啊！不要碎啊，不要碎啊！啊！我走了。肥肠，好香，豆花好吃，肥肠豆花。那它是米饭给你蒸的也是水水的，虽然是一粒一粒的，但是也是水水的。黄豆肥肠。哦，肥肠好香啊，肥肠好吃，这个豆花和肥肠都好吃着。可算今天不吃辣了，这阿姨把那个肥肠洗得太干净了。烧白就是扣肉，没干才扣肉。这个环境，这个菜，这个凉凉 ，nice。可以，这2个凉凉的水平很在线。我在北方吃的豆花都是咸的，然后到南方吃的豆花都是甜的。来重庆吃这个豆花是辣的。你喜欢吃什么样的豆花？刚开始我听甜豆花我都有点难受。你看凉凉认真的样子。这是粉蒸肉，里边是南瓜是吧？有啥口料？我是第一次吃南瓜粉蒸肉，好吃的要死。折耳根，凉拌折耳根，啥味儿？好冲啊！这是我吃过最重口的凉菜了。尝一口，贼猛，是一般人受不了这味儿。我连根吃下来，会不会在我肚子里发芽了？不会。就你时不时的还是要吃一些宇宙之外的东西的，然后换一个口味儿。香，大肠先光盘了，牙这个东西。包饭自己要，不要自己包。饭是自助的哈，好吃，好吃。凉凉要送我们1碗豆花，要，要，豆花好吃，很香，滑滑嫩嫩水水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吃了真的很好啊。豆花是凉凉变美的秘诀，我就这样吃嘛。麻辣豆花，麻辣西施做的麻辣豆花。哦，这顿饭除了折耳根都空盘了。对，这家店实际上就是看似平凡，味道是真的不平凡。今天就这样吧，给我点赞就是我的饭友，我们明天见。记住这个娘娘，是娘娘还是亮亮？记住这个。娘娘，拜拜。